印象之前曾经出版过一本书叫《十八岁赚到一亿》，哇，这个书的标题就让大家很想看了。结果搞了半天，这个作者根本就是一个前科累累的通缉犯。去年逃亡的时候呢，又假装是什么什么皇室家族成员的集团啊，这个集团的总裁啊，结果对外吸金诈骗了至少上亿元了。回顾他过去的历史，从13岁开始呢，就已经伪造支票犯案了。从小不学好，整个就像电影《神鬼交锋》的台湾翻版，骗来的钱呢，几乎都拿去花天酒地，而且呢，就是在花天酒地的酒店外面被埋伏多时的警察给逮捕了。两年前，魏耀生涉嫌强取豪夺知名服饰经营权，掏空公司资产1亿5800万元，遭到囚刑10年并限制出境。当时魏耀生还企图想要持假护照离开台湾，但是要去哪边呢？香港出差。他们说你是假护照是不是？没有真护照，马来西亚的护照是不是？对，马来西亚护照真的。魏耀生案件缠身，只是遭到通缉期间竟然又化名魏耀成，还自称是汶莱皇室家族集团的成员之一，设立基金投顾公司，以总裁的身份涉嫌在网络上吸金，拿投资人的钱，自己却到酒店花用。为取信被害人，更在台北101的德式商务中心承租在台办公室。之前那个办事处有人进进出出过吗？没有，很多很多公司来来去去，他的东西我们现在早就已经没有啦。目前初步了解，被害金额将近1亿元，被害人将近100人。虚设办公室，减掉人员上门时，集团成员还煞有其事谎称魏耀生人在香港。今年36岁的魏耀生，本名魏文杰，出版《十八岁赚到一亿》，名声大噪，但这名作家却前科累累。13岁就伪造支票被裁定交付管束，19岁还持枪恐吓被提报流氓，28岁自称是生技公司的总裁，营造成功形象，33岁涉嫌掏空他人公司，现在又成立基金公司，涉嫌吸金超过1亿元。从少年时期开始，前科多到数不清，如同电影《神鬼交锋》的主角魏耀生，可说是从少年骗到成年。书名《十八岁赚到一亿元》，其实是36岁骗到1亿元。中央新闻林。是用邱茹台北报道。